我，再来一块。夏冰糖，老孙，生姜，辣椒，豆瓣酱。香料、花椒、小火苗90分钟，保健品、秘制调料，早点，时间到，准备出货。火锅底料已炒好，晚上吃火锅。准备一只小绵羊，600个红柳，300个红钻，7个小伙伴，切成大块。开始腌制，洋葱、姜片、秘制调料、撒盐，腌制60分钟。开始串串。今天干嘛？今天大盘鸡，安吉海的辣皮子先泡水，山羊土鸡剁成大块，秘制调料，腌制半小时，锅烧热倒油，1/5下姜蒜，加鸡块，加大葱，加水，盖上锅盖焖个半小时。大盘鸡要先用山羊土鸡。这种鸡肉口感劲道，经过反复煸炒，它也不会变柴变老。感谢大家。土豆用高压锅加鸡汤压熟，下青红椒，下入安仁面。压好的土豆先打进来，炒好的大盘鸡放下去。大盘鸡做好，晚上吃火锅。加油！再来一盘。小冰糖、大蒜、生姜、火腿辣、香蕉、豆瓣酱、马蹄心、小米辣、豆瓣酱、小香料、辣椒面、花椒、秘制调料，小火爆40分钟，2个桶。等牛奶烧开，牛奶已烧开，准备下料。是尼果、冬枣、蓝莓、西瓜、哈密瓜、辣椒、加盐、加牛肉。牛奶火锅已做好，下视频开始。吃，用
左手将这不要钱的排骨加入我58年的缸子，加入天山雪水，加入皮牙子、胡萝卜，再把鹰嘴豆盖上盖子，等水烧开，撇去浮沫，加入泡好的盐水，放入小香菜，盖上盖子炖个28秒，用我煮熟的筷子夹起来，就问你想不想吃？今天吃火锅，小低调，灯笼椒，小槟榔，花椒，小红油。我们吃火锅吧，锅底加麻加辣，毛肚、牛肉、鱼花、小花全都给我下，再来点小青菜，金针菇加海带，宽粉腐竹、千张豆腐都给我拿来。导演，想拉死我吗？配上蒜泥、香菜、麻酱、腐乳，别太咸，我请客你掏钱。哎呦我的妈！